一起去吃烤鸭，一起去北京的路上都觉得特别美。哎，你们去北京以后打算怎么安排？我想好了，我准备一下车先去吃烤鸭。我查过了，前面那家店是第一家店，最大最老，咱们就去前面。好，可以。我听说那个国家大剧院也在前面，我也想去。可以，那咱们就先去国家大剧院，再去影城。可以，好，好，好。咱们呀，还是直接去演唱会吧。不行，我们得先去吃烤鸭。 卤煮、铜锅涮肉、狮王以后，咱们再去玩，去故宫、后海、王府井都转一圈。你要去你自己去啊，我可懒得。别呀，我还想买那个奥运服完呢，很多地方都抢不到了。你难道不想跟我一起成为全航天城第一个拥有奥运服娃的幸运儿吗？能不能有点出息？这还没出航天城。就是。这不马上就到北京了吗？我提前兴奋一下不行？ 穿这个皮夹克是什么鬼啊？干嘛？就我爹的，怎么样？有没有点郭富城的感觉？那倒没看出来。你要去北京算命啊？我试戴一下，他还给你拿来吧，还是我最适合。那我给你拍张照。你这是要穿着燕姿去吃烤鸭呀？怎么了？这可是我花了三天的呢。来，蒋毅。 把昨天排练的给他亮一下。哦，也有。三二一，快乐无极限，燕姿永不变。耶！你这发挥的是什么呀？昨天明明不是这么排的。反正我觉得我们今天都特别美，特别帅。那我们来合张影吧。好。哎，等一下，合影之前咱们是不是得说个口号？ 北京欢迎你！不好意思啊，你们的假票进不了。怎么可能？我们这都是加价买的，好不好？对呀，怎么可能不会假的呢？ 真的不好意思，进不了。看来北京一点都不欢迎我。不行，不是你说的吗？算了算了，等会儿。你高价买的票，这完蛋！这二十网站是个骗子。你是骗子，你是骗子，你才是骗子！你不配拿我燕姿的灯拍，你换我演唱会，你换我燕姿，换！别！行行行行行，你们俩吵什么呢？怎么了？你们俩吵什么呀？大老远就听见了。你们俩不会迟到了吧？ 英子，真没事儿。要是迟到了，我跟保安大哥说说。不是不是不是，你等等看。怎么了？我买这票是假的。啊？假的？我觉得啊，里面也就那么回事儿，人那么多，人挤人多危险呀！还是外表好，是不是？就是，你看。 他们唱歌跟我们当背景音，我们还能看着北京的夜景，多好呀！专业说的对，这万一里面有一个人有狐臭怎么办？不，再说打你！<笑>错了错了。可我就是为难过嘛，我最大的梦想就是18岁前看一次燕姿的演唱会，可是这次都没有看成，我总觉得我青春就这么遗憾的度过了。 哎呀，你们没觉得我们能走出航天城这件事儿，本来就很青春吗？对，我也这么觉得的。我第一次出航天城，我觉得我可以独立了。是，我没想到我爸我妈没有阻拦我，还支持了我。那你说以后他们会不会就不管我了呀？是啊，以我爸那性格呀，根本不可能放我出来啊。嗯，我觉得还是外婆最厉害。外婆万岁！ 别不开心了，我原谅你了。你来北京就没有什么感想吗？我就觉得跟你们几个在一起挺不一样的。哪儿不一样？反正就以后要是听到孙燕姿的歌，都会想到这次，想到你们几个了。
其实我也是，虽然没能看成燕姿的演唱会，但是我觉得，只要我们几个能在一起，这就足够了。至于燕姿的演唱会嘛，以后肯定有的是机会。嗯嗯，你就放心吧。等我长大以后啊，我就请孙燕姿到你跟前唱，到你家门口唱。太牛了你！信你个鬼哦！厉害。嗯。开场了，开场了。我在唱唱将你拖着，把爱都索取着，最初的结局真相太赤裸裸。来，把手举起来。我怀念的是无话不说，我怀念的是一起做梦，我怀念的是挣扎以后还是想要爱你的冲动。我记得那年虽然演唱会没有看成，但那是我们第一次一起走出航天城，第一次来到北京。那时候我们觉得外面的世界很大，足够我们花一生的时间去闯荡。虽然最后演唱会没有听成，但青春如果没有遗憾，那该有多遗憾呢？就像后来我们之间发生了很多事情一样，误解、矛盾、争吵、失去，还有生死离别。现在想来，都成为了我们青春的一部分。让我们用之后的漫长岁月去怀念。航天城可真美啊。是啊，咱们呀就是在外面待太久了，但是只要一回来才会发现航天城才是最美的。哎，你记得那地儿吗？以前是卖油糖鸭的，现在怎么都没了呀？当然记得了，你说咱们天天在外面排大长队，我买不着你都不让我去你家蹭饭。也不知道卖油糖鸭那大爷搬哪儿去了，恐怕以后也吃不到了。哎，他们那时候还有两只小猫，咱们还天天喂他们呢。嗯，有一个鼻子上有个疤，还有一个腿上有点瘸，是母子俩。不过后来那只小猫走丢了，那只老猫就一直在那儿等着那个小猫，一直不肯走。那后来呢？等着了吗？后来老猫也不见了。他们说老猫年纪太大了，已经15岁了，等不到了。没事，虽然有很多东西都变了，但至少我们还在一块儿吧。嗯，剩下的时间，咱们就好好陪陪外婆吧。嗯。